来念闽南囡仔歌，东平日出。东平日出，日看红丝，台猪枪啊熬台猪，台去灌水好肉色，臭人鸭啊熬炒干柴得，炒起10支9支好，砧仔量熬生杀宝，生起拍角球，虎头的熬养油，养起讲甜，金箔啊熬卖面，卖起10碗9碗了。臭脚河啊熬跋筊，跋起10盘9盘酥，老酥浸啊熬做红菇，做起大细虾，台猪全啊熬分梨，分起麻好，猪仔段熬剁狗，剁起狗肉芳，大面炭熬正葱，正起10层9层起，元河啊熬娘米，娘起10头9头起。老师节熬破米，破起10条9条溜，大肚衫啊熬冰鱼溜，冰起一打搁一打，臭鱼人袂想熬饲鸭，饲起一阵搁一阵，大客啊牙刀对阴娘，阴娘化救人，王仔顶牙宝头破树丛，破起10丛9丛节。叉仔头乌壁，乌起10盘9盘过手，王仔春熬啉酒，啉起一间过一间，王仔查某熬挨餐。华语解释闽南语儿歌：东边日出，东边日出，阳光夜出红光，杀猪昌会杀猪，杀了灌水的猪好肉色。臭人矮子很会砍棺材竹，砍了10只9只好的。彭亮很会长头诗，生到头发都打结缠绕。虎头的擅长捞油，捞到杯满。沈婆很会卖面，卖了10碗9碗亏钱。臭脚和会赌博，赌了10盘9盘输。老师神很会做红龟糕，做成大小个。中猪全善吹锣，吹了一直响。朱资段很会剁狗肉，剁了狗肉香。大脸炭会种葱，种了10颗9颗成。元和擅长晾米，晾了10头9头倾斜。老师叔擅长剖破薄的竹片，剖了10条9条光滑。大肚村擅长翻泥鳅，翻了一处又一处。耳聋和尚擅长养鸭，饲养了一群又一群。大西拿刀追他娘，他娘喊救命。王真拿斧头剖树干，剖了10颗9颗断。小偷擅长凿壁，凿了10次9次成功。王春擅长喝酒，喝了一瓶又一瓶。姓王的女子很会哀哀叫。本影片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竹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片。